是热艳阳发挥威力，台北高温冲上30度，但进入五月梅雨季，台湾还是好渴。气象局长郑明典直接在脸书示警，似有若无的入梅让台湾梅雨封面断断续续，而且组织性很弱，降雨记录也才勉强达标。感觉已经过了，只是就都没有下雨，也不知道为什么下的比较少一点。因为我以前住基隆一阵子，对，那时候就每天出门都要带伞，现在就比较还好。这个太平洋高压减弱的太明显，让这个西南季风冲过头了，冲过头，所以整个大环境让这个梅雨封面没有办法形成一些滞留型的梅雨封面。梅雨封面没有想象中威力大，甚至这两天高温炎热。好消息是接下来第3、第4波梅雨5月18号周四就要来报到。封面接近后全台有雨，但影响最大的两天就落在周五和周六，西半部地区雨量大，渴望对水库集水区有所益助。至于另一波则等到下周一，但观察起来这几波都是快闪封面。如果是真的像预报资料这样呈现出来的话，那么很有可能我们今年梅雨季真正入梅的时间应该会创下这个1949年以来最晚入梅的一个记录了。梅雨封面还在建立中，初期结构不完整，现在就希望在6月中旬前，全台水库可以期待天降甘霖，真正解渴。环宇新闻祝家松李若彤采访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